本姑娘还林莎，叫我林莎好了。果然是姐姐。哎呀，我说你冷静点，冷静点。吵醒谁家的姑娘，假装披起了衣裳，月光更美。姑奶奶，我最讨厌这种面无表情、神情高的人。吓谁？换一个。是你现在没爹没娘，我冒生命危险拿出来给你做纪念的。我是好人呀，我怎么可能让你被坏人利用呢？啊，我是堂堂正正的侠盗，是侠盗。不是吧？真没有死翘翘了。我舍得下，明天来找我。老实点啊，我回来要看到你。知道。我才不要喝什么喜酒呢，什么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哪有别人之言就可以决定自己婚事的。